行的第五天离开北方的阿勒泰地区，早晨由布尔津出发，向南前往沃河魔鬼城，路程约3到4个小时。由于新疆幅员广大，就算是各个景点间也都有上百公里的距离，每天早出晚归也是很正常的，但是美景是值得被等待的，是吧？魔鬼城的面积将近方圆10公里左右，所以乘车游览是必须的。一直没有人靠近，直到100多年前，有一个名叫奥伯鲁奇夫的俄罗斯探险家，壮着胆子冲了进来，才渐渐让人们了解了世界魔鬼城的魅力。游览区里共有5个站点，但是我们只去了其中3个，因为就连导游也说没什么好看的。景区里还有骆驼。魔鬼城是属于极度干旱的风蚀地貌，因为地处风口，四季强风不断，让这里的土丘形成了奇形怪状的堡垒。在沿途所看见的尽是土黄色的戈壁，几乎看不见绿荫或遮蔽物。若是天气非常炎热的时候，我想可能也不适合来旅游啊。在魔鬼城里最有名的场景，卧虎藏龙的拍摄地，在这里还能看见远方有储油设施，因为附近盛产石油。风真的是很大。接着前往克拉玛依市。克拉玛依在维吾尔语里是黑油的意思。黑油山位于市区的东北部，这里有个天然的沥青山丘，风景区并不大，但是能看到展示的采油机和黑到发亮的油池。说，因为克拉玛依有石油产业的加持，在新疆的经济上是名列前茅的，是座名副其实的石油城市。还在冒泡泡呢。在前往奎屯的路上，沿途都能看见采油的设备。现在前往奎屯，在城市里的绿化率也很高，和寸草不生的魔鬼城有很大的对比。近晚间7点钟的新疆，天空还非常的亮。晚餐后到酒店旁的公园散步，对面的大妈正唱着歌。
夕阳时分，天空渲染的好美啊。下一集来到大西洋最后一滴的眼泪——赛里木湖。在这里有相机记录不下的美，功成奇观的果子沟大桥，更多关于建筑旅游生活，欢迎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哟，也别忘了开启小铃铛哦。